大家好，我是张登登，想问你们一下，知不知道香肉是什么肉？俺朋友说有一家香肉馆特别好吃，对于俺们俩这种资深吃货，那肯定得想来尝一尝。你可知道香肉是什么肉？我不知道呀，听都没听说过。我也是的，听都没听说过。我看他发的位置就搁这来了，俺俩找找吧，应该就搁这一片了。到了吗？可是这家了。应该是的，那不写的香肉馆。但是他怎么写的狗肉？我又不吃狗肉。狗肉、羊肉，我也不吃狗肉。狗肉是香肉吗？那谁知道嘞？俺不知道。我也不知道。那可去吃了。那不写的有羊肉吗？俺去问问老板吧。来都来了，都上不起了。那要不然进去尝尝。尝羊肉啊？我不太敢吃。要不然去吃羊肉看看。走进去吧，进去问问。哎，老板，这香肉是狗肉吗？是的，是的。你们家主要就是做狗肉？有脆皮狗肉，也有脆皮羊肉。那还吃脆皮羊肉？吃羊肉吗？尝尝你家的特色羊肉吧。你朋友也不跟你说清，什么香肉，搞得俺俩一头雾水的又来了。我也不知道呀。你看，我看它这都是脆皮的，这羊肉也是脆皮的，广西玉林的。等一下，咱来尝尝。我看那羊肉怎么跟猪蹄呀？对的，看着劲道的很。我不喝了。你不喝了？给悠悠也带来了，看。已经上来了干锅羊肉，还有这么多酸菜，然后吃完羊肉再吃酸菜，闻着好香。不过你确定这是羊肉吗？就是羊肉呀！你看，还有这个馍嘞，鸡蛋蒜泥、酱豆。我开始尝尝了，尝尝味道怎么样？尝尝吧，朋友说真的好吃的很，脆皮香的很。这个肉真不错，入味的很。好吃吧？嗯。你讲真的，这看着很有食欲哎。这是薄荷。好吃好吃，它辣乎的，符合我的口味。我等一会给你弄点个香肉尝尝个哈。不要了吧？也没吃过，不敢吃。它这个皮好均匀，应该是都是炸过了之后再煮的。就是脆皮的嘛。那谁知道怎么做的？反正是广西玉林的嘞。嗯。我也尝尝这羊肉怎么样啊？香的很，皮都是脆的。哎，美女，你看我给你盛一碗狗肉汤，看你们点的都是羊肉，你试一下看好不好吃？不太敢吃。你尝一下嘛，你试一下看好不好吃？这里面更有狗肉。有给你放的少，你试试。你说你不吃，我说给你放一个，你尝一下。那我喝点汤尝尝，要不然？那你喝点汤。我喝点汤吧。舀了一小杯尝尝。尝一尝吧。别人说喝这个很暖，味道还是挺好的，还可以。肉你想吃你尝尝，但是我还是不敢吃。喝点汤就管了。这一碗羊肉就够吃的了。你看多多。吃这个羊肉味道很好还。这个鸡蛋蒜米了，我的天，我已经看了很久了。这都是小时候的味道，真是小时候的味道啊！这个是面膜加这个，都香的很呀。自从来蒙城这里，自己也不会做，也没吃过。那怎么奶呢？太好吃了，它的那个味，好吃吧？香的很。头都快沉到锅里边去了。我差不多，我煎瘦肉吃。吃好了，吃饱了，今天吃的真香啊！你看，这有大包的留黑了，继续吃。这老板还怪好的啊，这还能爱心嘞。对，爱心送汤，挺不错的啊，给老板点个赞。今天视频到这里吧，冷得很，呀，拜拜。